大家好，这里是看着说。我们今天的话题是和你探讨摄取蛋白质到底会不会让你发胖。这个话题是一个高热度话题，有很多观点，结论无非是蛋白质会让你发胖或者不会。我将用这期视频表达我个人的观点以及其中的道理，相信可以给你排疑解惑。首先，我将我个人的观点明确表明，蛋白质不会让你发胖，就算你吃了很多的蛋白质，它仍然不会让你发胖。我将会通过3个方面给大家讲解其中的原因。第一个方面，蛋白质进入身体以后都会发生什么？蛋白质进入身体以后会被身体里面的酸、酶等物质分解，变成寡肽、小肽以及氨基酸的形式，然后被身体吸收利用。这些氨基酸会参与身体内部的工作，同时还需要再合成身体需要的蛋白质。再合成出来的蛋白质都是有功能的，例如负责运送氧气的血红蛋白，或者保护身体的免疫蛋白。注意，再合成出来的蛋白质没有一种是专门用于储存的，原因是无论哪一种蛋白质过多都会打破身体的稳态，也就是会影响身体健康。同样的道理，氨基酸也不能大量储存，因为氨基酸的储存需要碳、氮、氧3种元素和氨基捆绑。捆绑条件是3种元素捆绑的比例要平衡，没有平衡就会出现紊乱，重要分子的缺乏就会造成毒性分子的产生。因此，多余的氨基酸会以尿素的形式存在，并排出体外。这就是著名的发生在肝脏的尿素循环，这是科学史上第一个生化反应环路。所以大家都知道，蛋白质最终会转化成尿素排出体外。那么我们现在来看一下碳水化合物和脂肪的储存。碳水化合物进入身体以后会分解为简单的糖，这些简单的糖也会在肝脏和肌肉里重新结合成复合的糖原，也就是肝糖和肌糖。由于糖原的储存需要与水分溶解，因此糖原的储存以水合物的形式存在。有了水分的参与，糖原在储存时它的体积就大大增加了。人体每储存1克的糖原就需要5毫升的体积，但是人体每储存1克的脂肪只需要 1.2 毫升的体积。糖原储存相当于脂肪储存体积的4倍以上。同时在提供能量方面，每分子的甘油三酯可以提供463个 ATP， 但是每分子的糖分只可以提供40个 ATP。 由此可见，在提供能量方面，脂肪是糖分的 11.6 倍。脂肪储存的体积是糖原储存体积的1/4，合计在一起，储存脂肪提供的能量，或者说提供的 ATP 是储存糖原的46倍。所以身体当然会选择储存脂肪，因此糖分储存不是身体储存能量的最优选择。但是糖分有一个重要的作用，在肌肉应付中高强度的运动时，肌肉会使用糖酵解功能，所以糖分的储存可以满足身体对中高强度运动的需求。如果身体只储存脂肪，那么身体将会失去力量和速度，不能应付运动以及日常生活中应急的需要。所以身体仍然要拿出一些空间，付出一些增加体重的代价来储存糖分。储存蛋白质和氨基酸既不能像储存糖分那样可以提供高强度运动需求的能量，又不能像储存脂肪那样在身体内部占用更小的体积和重量，也不可能像脂肪可以储存大量的能量。所以摄取的氨基酸在满足了身体新陈代谢的需求以后，多余的部分除了可以在三羧酸循环下当作能量，其他的就会被身体代谢掉。因此关于蛋白质储存的结论是，无论是给身体提供能量还是维护身体的健康，蛋白质都没有任何的储存优势。所以蛋白质是身体不愿意储存的物质，不同的营养素进入身体以后都会参与身体内部的生物化学转化。借这个机会，我将碳水化合物、脂肪，也就是甘油三酯和蛋白质之间的转化一起列出来给大家讲解。第二个方面，各种含热量的营养素转化的问题。我们先说说蛋白质转化成脂肪和糖分的问题。很多真专家或者伪专家都会说蛋白质会转化成糖分和脂肪，这句话说的好像没有毛病，但是要知道，蛋白质想转化成糖分和脂肪需要满足一个特定的条件，这个条件就是当身体需要大量能量时，同时身体的糖分储备又不足，蛋白质会在三羧酸循环发生时转化为糖分、脂肪酸甚至甘油，来满足身体对能量的需求。看过我关于肌肉供能系统的视频的小伙伴应该能想起来，
肌肉的功能一共有3种系统：磷酸原功能、糖酵解功能、有氧氧化功能。在有氧氧化功能中，脂肪、糖分、蛋白质都能生成 ATP。那么蛋白质就在这个阶段，也只有这个阶段，通过脱氨基作用转化为糖分、脂肪酸以及甘油。请注意，这里说到了蛋白质可以转化为糖分和脂肪。我想大家一定知道，脂肪什么时候才能增加？数量充足的脂肪酸和甘油结合以后，才能形成甘油三酯。但是在三羧酸循环中，蛋白质通过脱氨基作用形成的糖分、脂肪酸和甘油数量有限。这些由蛋白质转化出来的糖分、甘油和脂肪酸是来完成运动任务的，一旦生成就马上被作为能量使用掉，因此转化出来的能量根本就没有多余的，也就完成不了甘油三酯的再合成，没有机会让脂肪储存下来。所以理论上说，蛋白质可以转化成为糖分、脂肪酸和甘油，但是无法实现合成新的甘油三酯，这是蛋白质不会让你长脂肪的第一个理由。当然，还有一种特殊的情况，蛋白质也可能转化成为糖分，那就是身体发生病变时，例如2型糖尿病，蛋白质会成为身体能量的提供者，所以2型糖尿病患者都会丢失瘦体重。同时，生成的糖分又不能被身体很好的利用和储存，结果造成血糖高，但是身体又缺乏糖分。糖分和脂肪也可以通过转氨基作用转化成蛋白质，这些就是我给大家讲过的条件必需氨基酸或非必需氨基酸。但是转化为蛋白质的这个过程需要消耗身体大量的能量。关于蛋白质转化问题的结论是，蛋白质可以转化成糖分和脂肪，但是蛋白质转化出来的糖分和脂肪无法达到一定数量，可以让你长出新的脂肪。蛋白质的转化多是满足应急需求的，正常身体状态下，身体不会让蛋白质转化为糖分和脂肪。下面我们来讲第3个方面，蛋白质的热量问题。每克蛋白质含有4000卡的热量，那么说蛋白质的热量被带入身体以后，这些热量都跑哪里去了呢？还记得我在讲新陈代谢的时候提到的食物热效应吗？食物热效应指的是身体在摄取食物后，在消化、吸收、利用、储存的过程中，会额外消耗热量来完成这些工作。那么我们来看一下不同营养素的食物热效应分别是多少。碳水化合物5%到10%，也就是食用碳水化合物以后，它的生热作用消耗的热量是总补充热量的5%到10%。脂肪3%到5%，蛋白质20%到30%。可以看到，蛋白质的食物热效应最高，脂肪的食物热效应最低。蛋白质的生热作用让其含有的热量先丢失了20%到30%。下面，蛋白质分解为氨基酸，储存氨基酸，身体内部再合成新的蛋白质。在这个过程中，以单个氨基酸储存效率太低，身体会选择以多肽和蛋白质的形式储存。这个过程又将消耗大量的热量。你看，分解消耗了大量的热量，合成又消耗了大量的热量。蛋白质在转化为糖分、脂肪酸和甘油时，脱氨基的作用还将消耗蛋白质大概25%到40%的热量。脱氨基移除氨基酸上的一个氨基，这个过程由肝脏完成。氨基酸脱氨基后会转化成氨，再由碳和氢元素回收或者氧化产生能量。对人体而言，氨具有毒性，因此某些酵素将会在尿素循环中将二氧化碳附上，使氨转化为尿素和尿酸。之后，这些形成的尿素和尿酸经由尿液排出体外。这个复杂的过程把蛋白质剩下的那25%到40%的热量使用掉了，因此蛋白质的热量就这样一步一步的被消耗殆尽。哪怕是多吃蛋白质，这个过程同样按照相同的消耗比例将热量消耗掉了。因此，蛋白质的热量进入身体中，消化、吸收、利用，耗费了一部分热量；各种转换耗费了一部分热量；特殊的身体活动又耗费了一部分热量。随着氨基酸的代谢，浪费掉了剩余的热量。关于蛋白质热量问题的结论是，身体储存能量是为了应付身体活动，其中包括脑力和体力活动。身体自然会选择最佳的储存方式。在能量储存方面，储存脂肪是最经济的，也是身体最优的选择。糖原的能量是身体不得不选择的，而蛋白质就是身体储存热量的灾难。聪明的身体才不愿意将蛋白质这种能量赔钱货留下来储存呢。好了，我们来总结一下今天的话题。摄取蛋白质不会让你发胖。从蛋白质储存方面来讲，蛋白质无论是给身体提供能量，
还是保护身体的健康。蛋白质没有任何储存优势，所以身体不愿意储存蛋白质。从蛋白质转化方面来讲，蛋白质可以转化成为糖分和脂肪，但是蛋白质转化出来的糖分和脂肪无法多到可以让你长出新的脂肪。蛋白质的转化都是满足应急需求的，正常身体状态下，身体不会让蛋白质转化为糖分和脂肪。从蛋白质的热量方面来讲，蛋白质给身体带来更多的是热量的消耗，而不是热量的盈余。哪怕是留在身体中的蛋白质，也比其他的营养素消耗更多的热量。因此，蛋白质不是身体用于储存热量的物质。今天的视频我是翻来覆去讲了一堆，最终希望大家能够理解和记住，蛋白质是不会让你长脂肪的这个现实。无论你是否能听明白、能理解蛋白质在体内变化造成的这个事实，但是至少你应该清楚地将蛋白质不会让你长胖的这个结论记住。谢谢大家的观看，我们下次再见。